天要讲的是 Airbus 的 application， 这边要讲的议题主要是 data visualization 这一部分。那 data visualization 其实这边要分2个部分来探讨，一个是把整个 Airbus 空气的资料用时间跟空间的方式来呈现，另外一个是把这些空气的资料每一天或者是每一个周当做一笔资料来看。那我们现在这个单元讲的重点其实是主要把每一周或者是每一天或每一个月空气资料把它当做一笔资料来看，然后借着这些一天或一周的资料的形式，然后把它投影到某一个低纬度去，然后再把它做 data visualization 的动作。资料视觉化这件事情，那我们第一个要讲的是资料通常怎么被表达。现在看这个例子，这个例子主要是网络资料的连线的记录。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些封包的起始之间，然后连线的 IP 位置之类的讯息，这样就是一个表格，透过这种表格来观察我们的资料。那可是有时候这种表格会比较细节，现在只有几笔，所以你刚刚看起来好像很容易看，但是如果它有好几千笔的时候，或者是有好几千个 feature 的时候，你可能就没办法一目了然去把这些资料看仔细一点，或者是比较大轮廓你就没办法看到。那通常来解决这种看资料的方面的，通常有2个方法，一个就是 scatter plot， 一个是 dimension reduction method 来把资料做降纬，降到低纬度来去做观察。那我们讲 scatter plot 这边其实主要是利用两变数之间的关系画一个图，这样来呈现 data。所以这边有5个变数的话，那就会画出25个两变数之间的关系。OK 啊，但它是对称的，所以你发觉它的图是有对称的。这边是5个 feature， 所以有25个 pairwise 的关系图这样子。这边要注意的是，这边是只有5个 feature， 所以你会发觉还算容易看。可是如果你的 data 如果有10个 feature 或者是100个 feature， 那你就必须要做出更多这种两之间关系图出来。那你到最后就会太多图，你也没办法做好好的观察。这是一般我们在做 scatter plot 的缺点，虽然它很简单，就是两画出来 ，OK， 但是它必须要牵扯到很多的两之间的关系，要把它画出来。那另外一个方面，其实就是用 dimension reduction 方法，这种纬度缩减方法，其实就是想把高纬度投影到低纬度 ，OK， 像这个范例的图，其实就是把3纬投影到2纬。从这种3纬投影到2纬，其实主要是要把资料做纬度压缩，压缩完之后，它可以在低纬度里面呈现。那这边压缩完之后，其实有一些关键，就是说你想要保存什么讯息。如果你想要保存一些你特定的讯息，那你在做这个压缩或者是所谓的 transformation 转换的时候呢，你就必须要把它性质保留下来。我们接下来会介绍一个非常简单的资料纬度缩减的方法，叫做 PCA Principal Component Analysis 这个方法。这方法有它的背后的思考跟逻辑。那它的大过程其实就是想把高纬度的资料投影到低纬度的资料，那在这投影的过程中，想要保存一些它想要保存的资讯。那我们来稍微看一下这 PCA 这个方法，它到底是什么概念？通常我们在做降纬的时候，在传统统计方法里面，第一个想到的大概就是 PCA Principal Component Analysis， 它的概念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想要从高纬度降到低纬度。那它怎么运作的呢？那我们现在看这张图，这张图其实也是另外一个例子，左边是一个3纬度的资料。右边是一个2纬度的资料 ，PCA 其实就是想要把高纬度的资料，像这边3纬度印到低纬度，这边2纬度的资料。这边的关键就是说，他想保留什么讯息到低纬度里面去，从高纬度投影到低纬度的时候，事实上 PCA 它最主要的基本概念其实就是想要找到一个方向，使得它投影过去之后呢，资料能够散得越开越好。这边就会讲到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什么叫做资料散得越开越好这件事情？怎么去定义这件事情？它必须要有一个指标来定义这件事情，才能所谓找到最大散得最开的投影方向。我们首先要谈的就是什么叫做资料散得越开越好这件事情。我们现在观察2个简单的资料集哦，第一个资料集它的 x， 也就是它资料里面有4个值，分别是0、8、12、20。另外一个呢是第二个资料集，资料也是4个 ，OK， 然后它是8、9、11、12，这2个资料它的平均是一样的，它们平均都是10，可是它们可能标准差会表现不一样。如果大家忘记标准差公式的话，那我们这边列给大家看一下。左上角这边是标准差的公式，下面是 variance 的关系，就是标准差的平方。标准差跟 variance 其实它们主要在测量出到底资料的变异程度到底怎么样，所以他们会减掉平均的平方，然后summation再除以 n 来开根号这件事。这跟标准差有什么关系呢？我们要回头来看一下右边这2个资料集，我刚刚讲了，它们的平均都是10。可是它们标准差就差距非常的大，像上面这个资料集，它的标准差就是 8.32 左右，下面这个8、9、11、12这个资料集，它的标准差就是 1.82。所以我们刚刚讲到，想要找到一个方向投影过去之后，它的资料散得越开越好。那所谓这边散得越开越好，我们的定义其实就是资料投影过去之后，它的变数越大越好，或者它的变数越大越好。
所以呢，我们开始就有比较简单的概念了哦，我们开始就好像可以把它做一些 formulation 的动作，就是我们希望投影过去之后呢，我们资料的 variance 越大越好，这是我们 PCA 的背后的概念。所以做一下总结，就是主要是想要找到一个方向，也就是比较低的 dimension， 使得资料上的越开越好。那这个越开越好的 measurement 的那个标准其实就是 variance。有了这个概念之后，那我们怎么把那个 PCA 做 formulation 呢？那在做 formulation 之前，我们先简单介绍一些简单的符号，来看一下这个符号。第一个就是 x，x 是一个 p 尾的资料。假设你资料只有 p 尾，我这边都是已经自动，每笔资料都已经减掉 mean 了。那这边有个大 X 的符号，它其实就是我的整个资料集 data matrix。OK， 然后它是 p/n， 也就是说它每一行都是一笔资料，然后总共有 n 行，所以它有 n 笔资料这样子，它是一个 p/n 的 matrix。W 是我们要求的 principal component。OK， 那这边其实就是我要投影的方向。Z 其实就是我们投影过去后的那个坐标值，这是要开始我们来一群 PCA 的一些符号的介绍。介绍完符号之后呢，我们希望开始对我们的 PCA 做一个 formulation。它的概念其实就是这样，就是想要找到一个方向，使得投影过去之后的 variance 越大越好。这个越大越好，其实就是想要 maximize variance 这件事情，也就是说是一个最佳化的问题。所以我们接下来想要把我们这个背后的概念formulate成一个最佳化的问题。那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我们的 formulation 怎么进行。那我们先假设我们只投影到第一个纬度，这个纬度其实就是 W1 这个方向。我们刚刚讲的，我们希望投影过去之后，希望它的 variance 越大越好。我们现在看一下投影过去后的 data 样子。我们开始在对 PCA 做 formulation 的动作。那我们这边先假设我们只是要投影到一个方向，投影到第一个 principal component 的方向，我们把它叫做 W1。先来看一下投影过去后的 data matrix 的长相。我们刚刚讲说 Z 是一个投影过去后的坐标值嘛，那我们把所有 data 投影到第一个方向之后，它就变成一个 n/1 的那个 matrix， 或者是所谓的向量。n/1其实就是每个点投影到 W1 这个方向上的坐标值，我把它收集成一个向量叫做 Z。其实这个例也就是投影到第一个向量的那一个坐标值，也就是它的位置。我们怎么评估它的 variance 呢？其实就是做 Lee transpose。OK， 那注意，因为我们这边已经置中过了，所以它的 Lee transpose 其实就是做那个平方的动作。你会发觉我这边直接用那个 Lee 来表达，是因为我讲说这样子是比较容易读的。OK， 那其实 transpose Lee 其实就是变成我们中间那个式子所表达 W1 transpose x transpose W 这个动作。那这个动作其实就是在求整个资料投影到 W1 这个纬度上面的那个 variance。做一个 equation 后面这个等号，其实就是把 data 的matrix 做一个外积的 outer product 的动作。那这个外积其实就是所谓的我们的 Combus matrix， 也就是说我的 variance 其实可以表达成 W1 transpose sigma W1， 这边的 sigma 其实就是所谓的 Combus matrix。我们把 variance 投影到第纬度的 variance 求出来之后呢，其实就会想要做这个动作。这个就是这个最佳化的问题。我们要求的对象是 W1， 这边要做的事情其实就是投影过去之后，希望这个 variance 是越大越好。所以我这边是一个最佳化的问题，而且是求极大值的问题。那注意这边多一个项目是我们刚刚没有讲，也就是这个限制式，这个 constraint 就是 W21 W 等于1这个限制式。那为什么需要这个限制式呢？理由有2个。第一个就是我们想要考虑单位向量。那为什么要考虑单位向量呢？因为如果它不是单位向量的话，那它就不会有 bounded 的 Peter set。也就是说，你 W 可以长得很大很大，因为它是 maxima 嘛，所以你 W 可以越大，它就没有所谓的极值。所以我这边必须做一个这样的 constraint， 让它是一个 bounded 的 Peter set。有了这个 constraint 之后呢，我们就开始解这个最佳化的问题。解这个最佳化问题呢，其实就是按照我们微积分里面最一般求有监视式的极值的问题，也就是 Lagrange function。这个就是我们写出来的 Lagrange function 长相。那这边的 alpha 就是我们的 Lagrange multiplier 的变数。这个 Lagrange function 其实直接对我们的变数做微分。然后我们这边先对 W1 做微分，对 W1 做完微分之后呢，它会等于下面这个数学式子2 sigma W1 减掉2 alpha W1 等于0这个，因为我们要让它等于0，即使会发生在微分等于0的地方，它的必要条件嘛。OK， 那因为这是 complex function， 所以它的那个即就是微分等于0的地方。这个等式再做一点转换，就会变成下面这一个式子。那这个式子其实会觉得有点熟悉哦。OK， 这个式子其实就是做 eigenvalue decomposition 的问题，也就是说解这个 Combus matrix 的 eigenvector 的解法，而且是 eigenvalue 最大的那个 eigenvector。整个 PCA 的formulation就是长这样子，它是一个最佳问题，可是我们等一下做极值的求解之后，它会变成一个 eigenvalue decomposition problem， 也就是说求 eigenvalue eigenvector 的问题。OK， 怎么解这个 eigenvalue 其实很多 package 可以解，那在 Python 里面有，然后在 Maven 里面都有，所以这是一个
还蛮容易实作的一个方法。所以基本上 PCA 就是在解这样子一个 eigenvalue problem， 它可能会有很多个 eigenvector， 因为它 eigenvalue 可能都会有值，然后有些少数才会失灵。基本上，如果你要看你要投影到几个向量，如果你要投影到 p 个向量，那你就取出 p 个 eigenvector， 然后由大排到小这样。所以基本上 PCA 其实就是在做 eigenvalue decomposition， 矩阵分解的对象其实就是 Convex matrix 这样。解完这样子一个所谓的 eigenvalue decomposition problem 之后呢 ，OK， 那接下来就是做投影的动作，看要取几维。那这时候你会常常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那你到底要取几维？最简单的办法就是做 cross validation。我们看投影到1维的效果怎么样，投影到2维的效果怎么样，投影到3维的效果怎么样，算它的准确率啊，投影过去的准确率，或者是一些其他的，你是做 regrading 做看一下 least square 这些 measurement 这样子效能评估。是有时候我们并不能知道 label information 是什么，这时候你就不能做 cross validation 来挑选到底要投影到第几维这样子。或者是投影到几个维度，那这时候有没有一个简单的方法来帮助我们投影到几个维度？比较简单的方式其实就是去看它的阿尔法占的比例哦，以及这边阿尔法是什么意思？也就是我们的 eigenvalue。如同这个图，我们可以把所有的 eigenvalue 相加当做分母，然后你要投影的 k 个方向的 eigenvalue 当做分子，然后你看这个比例，如果这个比例占了90%，代表它的 information 你 keep 大概90% 左右，所以你这边就可以做一个比较简单的挑选。我想要保持90% variance 的解释程度的话，那你就可以挑大概90%的比例的 eigenvalue 对应的 eigenvector k 个去做投影。所以这是比较容易的，或者是说你不必依赖那些有 label information 的方法来做维度的数目的挑选。那我们来看一下简单的例子，用 PCA 来做 dimension reduction， 然后我们资料是这个 Irish dataset。那这 dataset 其实有4个维度，所以一个 column 其实就是它的花2的种类。那4个维度就不能做 data visualization 了，因为它可能就在4维空间我就没办法看了嘛。那我们想把它投影到像这样2维的空间去。原本是左边这样一个表格，看了可能比较没有感觉，你就是看到这些数字跟它的 label， 但是如果能投影到2维的空间，而且把每个 label 上颜色的话，那右边这个图就是一个很好的视觉化，你就知道原来这些不同的花的种类，它们的那些 feature 之间是有一些关联，相同的东西会聚在一起，这样就很明显。我们一看这个 data 就知道，这个应该做分类就应该做得还不错，所以这是资料视觉化要做的事情，就是你可以看得到 data， 然后再想说怎么样去分析它。实际上怎么做呢？其实就回到我们之前讲的一些 package 的用法。我们之前有讲到 NumPy 啊、MATPLOT 这些。那我们这边有介绍一个新的 package 叫做 Scikit-learn， 它其实就是机器学习的演算法。那我们这边用它的原因主要是想要去使用 PCA， 因为它里面有实作 PCA， 所以我们直接用。那另外这边 Scikit-learn 它其实有提供一些它已经内建的 dataset 了 ，Irish 这个 dataset 是内建好的，所以我们就可以直接用它。上面那些 import 的其实就是想要 import 一些我们需要用到的 package。中间这一块其实就是开始把 data 读进来，读进来之后呢，它里面有点 data 点 target， 这边的点 target 其实就是它的 label， 点 data 其实就是它的 feature。我刚刚讲有4个 feature， 来，那我这边的 target name 其实就是它 label 的名字，我这边其实就是把前5笔的资料给印出来了。OK， 那这前5比较其实就是里面比较有4个 feature 嘛 ，OK， 它 label 都是0这样。这是简单让大家看一下这个资料的长相。接下来这一页就开始正式介绍我们要怎么把这个 dataset 用 PCA 做投影，然后把它印到2维的空间上面去。因为我刚刚有 import PCA 了嘛，所以我这边只用 PCA。然后注意 N 底线 component， 其实就是我要投影到几。那我们这边想要看2维的视觉化嘛，所以我这边的 component 就是用2。点 fit 其实就是要把资料喂进去这个 PCA 这个 object 里面。PCA 点 transform 其实就是把 x 投影到这个2维的空间上去，所以我这边用一个 x 底线 project， 其实就是做 projection 的 data。下面其实就是开始画右下角这张图了。那这边其实你会发觉我那的指令其实就是用 scatter， 就是我们上次在 MATPLOT library 单元里面有讲到 scatter 这个指令，一样要给 x 跟 y 的坐标。然后 color 就是我要的颜色，那颜色我这边已经在上面有宣告说我的颜色要用什么颜色了 ，OK， 然后透明度啊 ，label 的名字之类的东西都可以把它放进来。那我这边有下 legend 跟 title，PLT 点 show 其实就是把图给秀出来。基本上这些指令就是我们之前在教画图那个单元有提到的东西。这边比较要大家去想的就是 PCA 的用法，把这个 object 给造出来，然后再去 fit 的这个 object 里面的那个为了它的 data， 然后再做2维的投影。然后这是简单的 PCA 的用法，也就是简单的 dimension reduction 的方法，然后利用它来做2维的视觉化的问题。